它只要乱拉我就让它去上厕所。好，拉出来了，好大两坨。今天上面训练只小边牧是吧？这里一个小狗厕所，一个小的狗厕所。哎呦，这是穿的衣服哈。这个弟弟，糯米。咦，这个狗厕所看这样子应该都没用过，是不是没用过？它不会上去，不会在上面拉。啊，喂东西它上。哎，又在拉尿了啊！好，又在，有一点点尿，这里边，感觉你好温柔啊，小狗子。糯米哥哥，你自己有没有教过它？牵绳子有没有教过它？牵它爬动不动啊，不动。我知道了。行，我来教它啊，让它来在这个上面去排便。这个上面新的没怎么排过啊。牵着绳子看看，糯米，对，牵着绳子先走一走，对啊，开始就已经坐着了，不动了。对了，牵着不动啊，不愿意走。所以不愿意走的狗狗呢，我们现在做的事情是什么？先让它先走起来，走起来以后，咱们才能让它去到这个上面。所以我们要给它的这个做的这个事情呢，给它打个分，又要让它适应牵引绳，又要让它走路，又要让它上到这个狗厕所。那对它来说难度有点大，3分。那我现在就先不用狗厕所，先让它能够先走一走，牵着绳子能够走，对吧？先能够走，对，牵着绳子走一走。对了，走一走，1、2、3，走一走。对了，牵着绳子能走。OK， 我现在慢慢的再把这个狗厕所加进来，因为这个狗厕所比较的轻，而且比较的响，所以我现在呢，先用我的脚先把它踩住一点，让它觉得稳。起来，好，牵直，绳子牵直，这个狗厕所要保证稳当。然后它要趴着的时候，我这个绳子呢没有松，把它扶起来，肚子让它先起来，然后这个力量还是在这里，手给它辅助一下，这里的力还是没有松啊，辅助一下。好，这样子让它上一下，停，上去就停，然后它又会跑下来，再来有个力约束它的一个力，然后力量没有松，这里扶着它，力量还是有1秒、2秒、3秒、4秒、5秒、6秒，停，上来就停，脚上来就停，好，放松，它又下去了，再来1秒、2秒、3秒、4秒，好，停，好，放松就行了，先让它能够上，然后我什么时候让它下来呢 ？OK， 好，说的 OK， 可以下，好吧，我现在就是教它上和下，1、2、3、4，继续啊，停，上来就停。我现在跟他做的这个沟通是什么意思呢？我们现在跟他沟通其实很简单，你要不是用零食可以教他，但是你不管是用零食还是用牵引绳，最后的目的都是需要没有这个东西。我用零食，哎，来，好，他来了，那我现在没有零食，他就不来了，对不对？这是第一种。第二种呢，我用这个牵引绳，我现在先让他先能够来，我带他来，他都如果不来，那他以后在拉屎拉尿没有绳子的时候，我让他来，他肯定也不会来，懂不懂？所以我们现在有绳子呢，也是这个意思。那刚好有绳子和有吃的，它是2种，一种叫有好处，一种呢叫做好小便了啊，这个时候在这里小便，好，等他便便，好，等他拉便便，等他拉一下小便。哎呀，好大一泡尿。好，等他拉完了可以自己下来 ，OK， 拉完了可以自己下来一下 ，OK， 好，把尿先冲一下吧。我抖了绳子 ，OK， 狗狗知道上去。现在我把狗狗抱着，我把狗厕所呢让它看不见，是不是？我把狗厕所，我大概的换个位置。比如说我换到这边来了，这个时候狗狗会出现的情况是什么？我抖了绳子，它可能会跑到这个地方来待着，因为它刚才会觉得我是让它来这边来，而不是让它去狗厕所，对不对？所以我现在把它换到这里来了以后，我们看它的反应啊，它也有可能直接去狗厕所，也有可能直接来这个区域。我抖了绳子，看它自己想。好，它如果知道去狗厕所没问题，我也没有告诉它，对不对？我就站在这个地方，我也没告诉它，它自己要想，哎，能够去 ，OK， 我再来一次，等会儿我再换。好，我抖了牵引绳。对了，你看换了位置以后，它自己就能去到这里。现在看不见啊，抖了牵引绳，你看掉头直接就看到狗厕所，直接就去了，对不对？很快。现在我再把厕所再换一换位置，这样子咱们抖一下绳子，狗狗能够很快的跑到这个狗厕所上面去，咱们就可以进行到第2步。第2步呢，就是让它听一个口令去，你想让它听什么口令？上厕所是吧？上厕所，上厕所，上厕所。好，现在听不懂啊，看看怎么去教它，让它听到上厕所几个字。上厕所就跑到上面去啊，就看怎么去教。先说口令，再抖一下绳子，就这么简单的操作，反复的练习。上厕所。说完了以后，抖一下绳子，抖2下绳子，他去了 ，OK。所以一定要把第1步练好。第1步就是我们抖了绳子才能去嘛。上厕所，说完了以后，抖了绳子才能去。反正就是我现在也在讲其他的话。上厕所，看到吗？我是不是在嘴巴里也在讲其他的话？对了，小狗聪明啊，边牧就是聪明啊。好，在这里待着啊，小黑、小花、小黄都无所谓。我现在想说什么话就说什么话，反正它在这里先安静，趴着都可以啊。上厕所，坐着的时候。是不是一说它也能去？对啊，就说明这个狗思考能力、领悟能力快。但是方式方法也很重要，你自己也教了，你没教会，是不是？好狗是一条好狗，你没教会。上厕所，对不对？你看它这会儿又会懵了以后，你要跟它有沟通啊，告诉它啊，在这里也要去，在这里也要去，在这里也要去，所以它下次在这些地方乱拉的时候，它也能很快的找到。对，好狗，好狗狗啊，想等什么时候说就等什么时候说。上厕所。
对了，聪明吧？是不是很聪明啊？一样的，厨房里面，在厨房里面待着，在这里趴着，在这里拉屎拉尿了，上厕所。好，有可能又不去嘛，对不对？有可能找得到，有可能找不到。好，如果说去了没问题，就是他自己能找到这个厕所，从这边自己能找到啊。对了，得动牵绳就让他找啊，得了牵绳他要自己找到这个狗厕所，对自己找到这个狗厕所。先安静，你只要说了话，他如果2秒都不去你就走，如果你说了话他去了，你就放松等他去啊。啊，对，趴着也可以，对，听了口令自己去。对了，对，今天在厨房里面，上厕所，对，丢了，自己去找，让他自己去找，对，自己去找的，对吧？自己找准，等你想说的时候就说。上厕所，对，听了口令，自己去找到个厕所。我为什么要抖绳子呢？我为什么要说口令呢？我抖绳子的目的是什么？我抖绳子其实是为了能够很快、很好的跟他沟通。我的狗狗或者你的狗狗在这里拉大便、拉小便，你的想法是什么？你的想法是不是？你不要在这里拉，不要在这里拉，你赶紧去卫生间，你赶紧去狗厕所。这是我们跟他沟通的一个最真实的一个想法，也是最快捷的一个想法。但是我不可能跟他说这么长的一句话，所以你不准在这里拉，你赶紧去这里拉。我是不是一碰，对吧？对，绳子跟这样子沟通就快，但是我不可能一直有绳子，是不是？那我现在跟他沟通，我就用这3个字代表了这一句话，我就用我们刚才练的这上厕所这3个字代表了你不准在这里拉便便，你赶紧去狗厕所里面拉，是不是代表了这10几20个字，20-30个字？所以他在这里正在拉便便的时候，我是不是要干嘛？上厕所，你不准在这里拉，你赶紧去到这里拉，是不是就这3个字概括了这1句话2句话？所以我们练习口令的目的是这个，能懂吗？而且跟他沟通，他也知道要离开当下做错的这个地方，赶紧去正确的地方，所以可以这样理解啊，这叫要求吧，就不然的话我闯红灯了要扣钱嘛，他现在就是闯红灯来扣钱嘛，所以我现在跟他另一个沟通就是所以你会说老师我懂了你的抖绳子的意思了，我也懂了这个口令的意思了，那我们后面会遇到一个什么问题呢？我现在没有绳子了，狗狗是不是有可能会听话，有可能不听话？我现在就是讲没有绳子怎么让它也能够听你的话去，这样子在家里面不管他在做什么，只要在拉的时候你让他去他就得去，就会去，是不是？看好了，我现在来讲没有绳子的操作。我刚才所有有绳子的操作，我前面为什么一直在做，一定要把这个事情练顺了。练顺了以后，如果我现在真的没有绳子了，我跟他说的话，我说了上厕所他不去，皮肤就去了，我这叫抖绳子嘛。现在我不要绳子了，对不对？好，我现在不要绳子，这个狗现在会出现什么情况？要么就去，要么就不去，对不对？他今天又在这里小便了，又在这里大便了，我只要看见了我就干嘛？上厕所。我看见了我就说他嘛，说了他就去正确的地方，这是没有绳子的一个操作，他能听得懂。那如果听不懂，对不对啊？最难做的就是我现在跟狗狗说的话他听不懂嘛，对不对？他今天又在这里小便，在这里大便，我跟他说了上厕所他听不懂，对不对？是不是要抖绳子？是不是要抖绳子？对，也要让他去，对吧？你正常先说了，他又怎么会不去呢？他又怎么会不去呢？不去就说明你日常练习的少啊，你跟他沟通的少啊。如果说他不去，你看我说拍了他还不去。手嘛，拎着脖子也要去嘛，就不管用什么方法，你的意思就是赶紧让他去正确的地方，就做这个沟通。对，要厕所在哪里，你要找到这个东西，这就是跟他的这个沟通，懂不懂？所以我练好，在这里拉便便了，又在这里小便，又在这里大便了，好，看好了，小便了，大便了，上厕所，好，正常听到肯定自己就去了嘛，练好了，正常不会出现不去的情况，只是他不去，你要知道怎么做。好，我们现在看一下，教他握手啊。握手其实这个事情坐下呢很简单，你只需要往上，手拿高一点，它正常自己就会坐下。坐下这个事情很简单。握手呢这个事情，你就是这样子给它放在这里，看到吧？放在这里它吃不到，它手就会来。放在这里，你看它想吃，我现在要给它，它就能吃到。我现在不给它，它爪子一来，爪子一碰我就给了。手放低，手放低，哎对，哎对了，懂吗？后面你就加一个口令握手就行了。只要它先把这个事情多出现，这不就简单吗？啊，现在你看我手上现在都没有吃的啊，我手吃的在另一个，我只用几颗狗粮。对了，哎，对不对？握了手。吧，这个上手往上叫坐，对不对？手往下就会趴，手往侧面，慢慢的手往侧面，它慢慢的啊，好辅助一下，躺着了，这叫躺装死啊。再来再翻一下，打滚儿，懂吗？你要做这样子的一个流程的一个练习。教他黑都会那个转圈，我现在他晓得转的，拿铅笔他会转，他听不懂转圈是啥子意思？他记转圈，哎，对了，转圈，好来转圈，哎，转圈，哎，左边右边都可以转啊，转圈。你看手跟着你的，你看他的头跟着你这边来转圈，跟着过来，然后这边转圈，来转圈，来转圈，他习惯往这边来啊，另一边他少转圈啊，引导来，好握下，对，打滚儿是什么样？往后翻，1、2、3翻过来，好，这个叫坐，这个叫握下，这个叫翻，我教起来顺一点，专业的吧，懂吧？反正就这样做啊。好，还有一个事情呢，叫做什么？次数。次数只要有了，这个狗就能学会。那什么叫做次数呢？不是说我跟他说上厕所，我抖绳子，这个练了几百次，这个不叫次数。
对，要他拉粑粑、拉尿的时候，你让他去，这个才叫次数，这个才是正儿八经的沟通。因为我们不仅是，你看我们训练狗狗坐下，你是不是至少得训练它3次、5次、6次、7次，它才得学会？所以这才叫沟通。你跟他训练大小便这个事情，为什么有的人说训练了好久没学会？就是因为你第一，你看不到他拉便便的时候；第二，你的狗正在你面前拉便便，你让它去，它又不去，所以你这个一个是缺少次数，一个是缺少沟通。所以我们现在如果说有次数了，那我们就只要有沟通了，我们现在如果有沟通了，那就缺次数，对不对？它正在拉屎了，我让它去；正在拉尿了，我让它去。一天能够有4次5次，那5天就有20-30次了，是不是这个次数就有了？它就能够学得快，对不对？它就是缺这个次数。沟通反正咱们现在知道了嘛，它只要乱拉了，你能够有办法让它去，它也找得准了，就缺次数了。次数越多，它学得越快。跟我今天背课文一样，我今天背这个课文背了30遍，明天就学会了。今天背这个课文我就背了1遍，那我可能要花1个月，一天1遍，30天才30遍吧，我可能要花1个月才学得会，就这个道理啊。所以说，只要次数够多，排便的次数够多，你跟他沟通的次数多，他学的就会快，能不能明白？就这个意思，懂吧？他只要乱拉，我就让他去上厕所，让他拉，让他自己拉。